天有多黑，星星还在夜里闪亮。不管夜有多长，黎明早已在那头盼望。我就跟主讲一件事，我看到好多心理病的人呢，多多让孩子能够写出一首歌来，格外能够安慰人心。后来这首歌真的就没有多久出炉了。你看那个歌词给人家感觉，不管天有多黑，星星还在夜里闪亮。我觉得每一首每一句话都让人家感觉很有一个希望，告诉自己不要，绝对不要去放弃自己，要坚持到底。谁能看见前面有梦可想，上帝的心看见希望，你的心里要有眼光，哦，你的心